今天给大家开箱一台卧室的带锯。 OK， 开箱完成。在正式使用之前，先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它的机身组成部分。首先，这个是限位调节，在切割批量的小料的时候就非常的方便。然后这边是它的独立的控制台啊，开关啊，包括手动、自动都在这里操作啊。然后再往后退，看这边，这个呢是它的一个手动控制开关。现在我就调节到手动模式，这样我单击扣下去，它就开始手动切割了。然后当我旋转到 自动的时候，那我抬起之后按下启动开关，它就是自动切割啊，它是两种功能啊。然后再往后看，这个是锯条的张紧轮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卡钳，就是我们现在这个钳口的一个手柄啊，去控制它的夹紧。然后这个是它的微调手柄。再往后看，来跟着我这边往后走。 后面呢，这里是一个滚轮，非常简单啊。然后这边两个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旋转角度时候的一个限位。当我旋钮打开这个扳手的时候，我先靠到这个第一根杆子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是45度啊，这个时候切割是45度。然后当我把这个扳手扳开的时候，再去靠第二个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是60度的一个切割。然后这个呢是一个1.1千瓦的双速电机，非常的强劲。 然后这边下面是一个水泵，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先找一根材料来试切一下，看看效果如何。第一步，我先将这个锯抬起，然后打开这个钳口，打开之后将这个材料放在这个钳口的位置啊。我现在手上的这根材料呢是200乘80，一头大概在3.5左右的一根钢管啊。那我先把它初步的夹紧，好，夹紧好。 之后，然后用这个微调杆再用力的往下压，这个时候夹的是非常的紧了。然后在切割材料的时候，我们尽可能把这个锯的这个导向轮靠近它这个切割的物体。调紧好之后，我们再来启动设备，好，再放下自动切割。 OK， 切割完成。切割好之后啊，这个切割面应该说是非常的平整啊。那我们再来试切一段。现在我们继续再来切割这根45度的料啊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切割的效果如何啊。我们到后面来看一下，把它拼接一下，怎么样？是不是严丝合缝？ 啊，非常的标准，而且严丝合缝啊，所以它这个角度切割对它来说也是非常的简单。OK， 看完测试视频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后续呢，我们会用这台卧室带锯啊，做一些床身，包括一些大型的工具设备等等。如果感兴趣的话，一定要记得关注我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结束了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